啊。那你在前面的这个画布编排的这边，那原则上我们这边要再加元件。那我们那个元件呢，它有可能是隐藏元件，所以这里把它勾一下，你让它那个隐藏元件，它也可以在这边的工作面板，它也可以显示。啊，那我们要加进来，就是我们要加音效嘛，对不对？音效要加，音效在哪里？哪个选项？使用者界面这里当然不是嘛，所以它是在多媒体的地方。啊，多媒体的地方，多媒体这边你其实可以做就很多啊。我这边要讲音效的话，啊，短的音效你就用音效。短比较，如果说很短的话，那究竟什么叫很短？大概就几秒钟。比方说以前那个打片啊，那种音效，那种它的容量也很小，然后秒数也很短，啊，那种就适合。那如果说你音质要好，然后有一定长度的，建议就用这个播放器。那我们这里就用播放器。所以你就拉过来，你就直接拉到这个工作面板这里，拉过来，啊，它是不可见的元件，啊，不可见的元件。那我们要不要循环播放？但不要嘛，一直放，放不停也不好。那音量就是要照它的设定要50，啊，如果你觉得太小声，你再自行再调高，啊，这个当然你要去测试。那我们要有来源啊，来源是怎么来？来源你当然要上传啊，所以刚刚有教同学你要先准备好你的一些那个素材啊，所以我们这里放，这边有没有声音档？有，这边有，啊，就刚刚那个声音，然后按确定，这边按确定，啊，所以就有声音，这样是不是就会有声音？你的 APP 是这样就会有声音。你的 APP 里面是已经有这个声音档，但是它会不会播放，还要看你哪里，看你程式设计的部分。你要让它有声音，你要去呼叫它才会有声音。所以我们点到程式设计这边，所以我们要让它什么时候有声音？比方说你要让它荧幕一开启的时候就要有声音。好，那我们的播放器，我们就怎么样去播放开始？我们就把它拉上来一点。那我还希望什么时候还会有声音？我要让它怎么样？我的滑杆变动，它就把前面的音量呢关掉，然后再重开一次。所以这里呢，你就先要把它怎么样？先要停止，然后再播放。原则上这样就好了，原则上呢这样就可以。然后呢，我们做什么事呢？我们要做打包成 APK 嘛，是要打到电脑里面嘛，所以这个动作其实就蛮简单的，加个元件其实蛮容易的，所以我们已经到我们的资料夹里面了，我们的资料夹在这边，所以我们这个叫什么名字？叫什么名字啊？看一下，好，它还在下载这个，我们是用01这个，然后把我们的虚拟器打开，那你的那个档名呢跟刚刚那个不要一样不要一样，所以我们这边有一样有一样就比较烦恼，有一样的话我们就把它改名字，所以这个后面再加个 S。这些这加代表这是有声音版的所以你就把它拉进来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去测试一下，看看是不是 OK。好，因为我这里音量要打开，刚太吵有没有？我这个滑杆音。
来同学就知道是怎么一回事啊。好，这个就同学大家就知道了啊。所以你知道要怎么去做了啊？这里就知道怎么去做，你就在前面我再讲一遍，前面在那个这边版面这边再去加元件。元件你这边原则上你不要让它循环播放啊，不要让它循环播放。然后你要让它播放，就是你可以说老师我不要一开始让它有声音，我要滑杆滑了再让它有声音，那你就把它这个拿掉就好了嘛，你就把这个删除就好了。那你就滑杆动它才会有声音，啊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去调，甚至有时候就说老师我可不可以加个按钮让它有声音？那之后我们再考虑嘛。哦，就是说我们这里看你是用什么样的元件去驱动呼叫这个动作，啊，那基本上。